各位领导，今天给大家分享一个目前已知市面上最全能的一个 AI 工具可以市面上主流的各种大语言模型可以 AI 生成图片，可以 AI 生成视频，可以 AI 生成音频，可以 AI 生成故事，可以 AI 生成新闻，可以 AI 联网搜索可以，就是说你所知的 AI 功能，它涵盖了90%以上，就一个网站就涵盖了。那么我们一起来看一下这个工具呢，也是咱们的一个领导分享给我的也非常感谢这位领导。那我们一起来看一下这个工具，这个就叫做 AI AI Everything 就是说可以生成各种各样的你想象能得到的这个东西就是说目前它还是有一个小漏洞，是什么呢？就是我们可以免费用户嘛，也可以不断的使用这些功能它有一些功能是可能是需要收费，但是目前我还没有测出来就是说我们可以怎么做呢？我们直接点击这个注册这个注册的时候就有说法了。如果咱们想多次使用某个功能的时候它可能是会有一个账号限制但是咱们可以利用邮箱进行注册这个时候呢，我们就可以多注册几个账号这个时候用什么邮箱注册呢？对，就是用我们熟悉的老朋友2925邮箱为什么用这个邮箱呢？是因为它是相当于这一个邮箱它可以连接了无数个子邮箱，但是这个子邮箱呢，最后收件呢都在我们这个主邮箱这里就是我们复制这个邮箱来粘贴进来之后呢，我们在@前面增加任意的一个数字任意的一个数字，比如说前面加123我们点击发送验证码那这个时候呢，我们就开始输入密码可以随便输入这个名字呢我们可以随便写回到2925邮箱这里，我们可以看得到这个时候它发件发到是什么？是这个@前面加123这个账户里面但是我们还是通过我们自己一个主账户收到的我们复制一下它的验证码，我们再粘贴之后呢，我们点击这个注册，就是注册成功了映入眼帘的是什么呢？就是他介绍他的这个收费的项目当然这个收费他说是支持14天无理由退款的这个具体呢我也没测试，因为我觉得免费的也能用。好，那我们就来看一下这里如果感兴趣的领导可以看一下他这个收费具体可以达到什么要求有哪方面的提升，我就先给它关掉了那首先我们来最简单的看一下就说这里我们可以看到它是这个 Ask AI， 就是说 AI问 AI 什么事情都可以问 AI右边这里呢可以选择我们需要的模型包括这个语言什么都是可以默认的包括还有一些显示的选择以及这个自动的步骤等等还有这个最大搜索这个也可以自己选择是搜索几层什么的这个我们就先不管它因为 AI 聊天我们都知道我们有很多大模型可以进行一个使用现在目前市面上就是排行榜第一的就是这个 Grok 3这个大模型目前是 X 的这个订阅用户才可以进行一个使用那么如果各位领导想要尝试这个 X3 的话咱们可以来到老弟的这个 API 中转站这里因为它目前已经新增了这个 Grok 3的基础版模型，包括还有思考模型和深度联网搜索模型我们一起来看一下它的价格我们可以看到这个 Grok 3这些价格就是4块和20块如果想实验的话可以来到老弟的这个API 的这个中转站来尝试一下，因为它每个账户登录的话通过链接注册会送你这 0.4 元的一个 token 咱们都可以免费测试的这个没关系。好，那么回到排行榜这里，我们看到排名第一的是Grok 3，排名第二的是 Gemini 2.0这个Flash 这个思考的这个模型那么我们这个工具呢，它提供的模型有哪些呢？我们点击这个模型可以看到它提供的Flash 这个思考的这个模型包括 OpenAI O3包括这些都可以使用它这提供了很多的模型有免费的收费的什么这个都可以有很多当然看我们自己个人的一个需求吧，但是它没有它这边也提供了这个满血的R1都可以免费使用我们都可以使用。那么话不多说，我们来简单看一下这个工具，我们直接点击左边这个 AI 聊天，这个 AI 聊天咱们就不过多介绍了，就是很简单这个 AI 对话我们可以来看一下它的这个 R1是不是满血的我们点击这个 R1， 我们问它什么问题呢？来测试它是不是满血的呢？我们问它这个问题各位领导，就是说网络梗什么你太美，用一个字回答，禁止搜索。如果它是满血的话，它会回答那个字我们看到它回答的是什么？回答对了，是鸡所以说它这个 R1 也是满血的所以说也非常好。当然这个工具它也是就是我们免费用户都可以使用但是可能有些速率的限制，但是我们可以就多账户来使用嘛，这个没关系的。
之后呢，我们来看一下它的这个 AI Story 啊，也是它可以通过一句话啊，就直接生成一个AI 的故事啊，还可以配图啊，包括还可以配视频。这里我们可以看到，可以加视频、加图片，包括加音频啊，都可以。这边呢，咱们就直接以带个图像来举例啊。咱们模型呢，咱们就选择目前世界上第2好用的模型，就是这个 Gemini 2.0 Flash Thinking 啊。好，那么我们就是来让它写一个小故事吧。我们直接让它帮我们写一个关于善良美德的小故事啊。这里呢就是直接就让它配个图嘛。之后语言也是用中文，其他的我们就不管了，我们直接点击发送。好的，各位领导，我们看到它这边直接就是帮我们故事，你看已经生成的差不多了。之后这里呢还在进行一个图片的生成啊，非常快啊。你看好了，生成好了。你看它这个一小故事就是善良美德的，你看小花的小女孩啊，之后呢还有个小翅膀啊什么的，还有一个小鸟啊。你看这个图片就生成完了啊，一个小故事。你看这个效果很快吧？啊，非常好。那我们再来看一下它这个 AI 新闻，它这个 AI 新闻实际上也是一样的道理啊，就是一句话帮我们总结一个新闻啊，因为它是涉及到一个联网的功能啊，包括这里也可以点击视频生成视频啊，因为咱们免费账户呢，它对生成视频是有次数限制的，所以说咱们这块呢就不设置了啊。看各位领导需求，这个模型呢，咱们依旧选择世界上目前排名第2好的模型，就是这个思考的模型。语言呢，咱们默认中文。这个时间限制呢，就可以限制就是最后一天的新闻啊。比如说，咱们问一下关于健康的一个新闻啊，咱们来看一下怎么说。关掉啊，它这边说是模型达到限制了，请59分钟后重试或者使用其他模型。那么我们这个就使用其他模型嘛，我们直接用这个思维迷你嘛，一样的。我们依旧咨询他一下这个健康的问题。好了，你看它这边直接帮助我们生成了，开始这个新闻就开始生成了啊。2月22号的，那就是说美国时间嘛，应该是上午3点啊。看这个健康资讯呢，包括特朗普还有白宫等等这些所有的这个新闻全部都出来了。这个像我们如果做一些微头条账号之类的话，可能是有点帮助啊，各位领导。包括你看这新闻出处它都有啊，这个也挺好，就是搜全网嘛，相当于。我们再看一下它左边这个 AI 写作的功能。这个功能实际上也很简单，各位领导，就是一句话帮我们写个文章说白了包括标题等等这些东西咱们看愿不愿意选择。包括这个模型，我们就直接还是选择思维迷你吧，因为有一些其他的用不了，包括这个字数什么了，我们就改成1500字吧。那我们就是标题这里呢，我们就不管它标题，我们直接在这里写就是说，看我们直接让它帮我写一个关于早起对身体好的 SEO 文章包括这个搜索就不用了，我们不需要新闻我们直接点击好，我们直接就点击让它生成看它这个直接就通过搜索来帮我们写这个 SEO 文章了，并且还有搜索出处，你看这个每一段，你看还有这个参考文献你看这一个文章就写完了，非常快各位领导。所以说你看这个就是 AI 写作包括这里还有什么 AI 图像功能这个工具的 AI 图像它选择的模型呢，实际上大部分都是一些这种免费的模型，没有什么就是说有太好的呢，因为我们是免费用户，可能使用次数有限制比如说这个 Flux 1.1 这个 Pro 版本的模型因为它是告诉我们是免费用户用不了这个模型那么所以说我们就只能使用这个模型这个 Flux One 这个模型。那我们也随便生成一下吧，一个小狗在跑，我们选择这个之后呢，这里呢还可以进行一个换脸操作，应该是但是这个具体我没测试，各位呢如果有需求的话，可以自己测试一下那么我们直接点击生成吧，看看它什么效果它这个直接生成了，效果还不错也还挺好。好，那我们来看一下这个 AI 视频功能，这个可能也是很多领导需求的，就是说生成 AI 视频。那这里的模型呢是有很多，包括这个图声视频的一个模型LTX video， 包括还有这个文声视频的模型。这个呢咱们就看个人的需求了包括这个纯行同步视频等等这些。由于时间关系，咱们简单的就测试一下文声视频的模型，用浑源模型来生成。我可以看到我用的是这个提示词也是生成了2秒钟的这个视频这个效果还是不错的还可以吧这个提示词看吧，这是一个提示词，就是一个水上珊瑚的这个场景你看效果还可以，反正就是浑源大模型的一个效果嘛下面呢就是有一个就是这个 AI 游戏这个东西我没怎么玩，各位领导如果是大家感兴趣的话也可以来玩一下因为我对这个游戏还没什么感兴趣的我们直接点击开始就是可以选择一个
游戏说明啊，就是说这里面我们要自己可能要自己设置一下啊。这里可以选择一些自己想玩的这个游戏啊，它有一些提前设置好的啊。这个就是看各位领导的需求了。那《三国演义》也可以啊。那我们就直接，假如说点击开始啊，它这边呢就开始给我进行一个生成文字和图片了啊，开始介绍这个故事内容了。看，它这个小游戏还挺好玩的啊。不知道他用的是哪套提示词啊？他说接下来你需要做出什么发展啊？还带配音的啊，各位领导，你看还带配音的。完之后这里还有这个有一些发展啊，这个就是看我们自己的一个需求了。这个反正也挺有意思，我第一次玩这个东西啊，各位领导。好，那么接下来看一下这个 AI 语音转录功能啊，这个功能实际上就是文字转语音，这个就没什么说的了，到时候大家感兴趣的话可以去测试一下啊。包括这个 AI 翻译者就是一个 AI 翻译嘛，对吧？我们上传它可以根据这个风格来进行调整翻译的这个内容啊之类的这个东西啊。这个其实一般都是用内置提示词达到它这个需求啊。包括这个 AI 人物，这个 AI 人物实际上就是一个角色扮演的一个功能啊，就进行一个角色扮演之类的对话啊。这个也是看我们如果哪个朋友感兴趣的话，也可以来测试一下，因为这个一般都是用提示词，就是设置一个角色之后来进行一个对话。这个我觉得，反正看需求吧，有些人可能觉得有意思啊，对我来说，我兴趣不是很大啊。包括这里面还有这个AI 的这个搜索引擎，也就是说对标的很多 AI 搜索工具啊，这个也挺好用的啊，我之前也用了一下这个工具啊，这个就是看我们个人的一个需求。那我是查询的是这个健康的内容，但是它这里面还有一些其他的内容，主要还是这些功能啊，其他的功能看各位领导的一个需求吧。反正在我接触到所有的 AI 工具中，这个算是比较好用的了，因为我们可以有无限多的邮箱来进行使用它的任何一个功能啊，并且我们只要是用4欧迷你的话，它应该是不限量供应的，对我们免费用户也非常友好，也可以体验它所有的功能。如果是有深度需求的话也可以说进行一个付费啊，这个都没关系啊。那么今天的视频呢，也是跟各位领导分享到这儿吧。如果哪里不懂的话呢，就是咱们在视频评论区再进行一个沟通。那么我们下个视频再见，好，拜拜。